嗨，又是我。今天接修3台55寸的电视，这台 TCL 图像拉长，颜色失真；这台创维的花屏，这台乐华的只有1/4图像是正常，这上面也是花屏。这3台看似故障现象不同，但是它的维修方法是一样的，不用压屏机就可以把它修好。大家想学吗？想学的一定要看到最后。今天我会把我的维修方法和资料分享给大家。好，拆壳。这3台今天就是我的任务。先来拆一台 TCL 的。这个逻辑板和这个屏边板是一体的，看是华星光电 B05 的屏，其他2台也是，3台都是一样的屏。像这种屏的通病就是歪线路打火。现在开始拆屏，来翻个边，检查它的故障点。好，开始找故障点。像华星光电 B05 这种屏的通病就是Y1到 Y1 玻璃里面打火，转角这个地方有时也会熔屏。好，找到了 Y1 这里腐蚀了，拍个图给你们看一下。像这种玻璃里面打火腐蚀了，压屏机是解决不了这个问题的，必须要飞线。但是你不能说哪个点坏了你就修哪个，想要耐用的话就是要全切全飞。像飞线的工具的话就要用到显微镜，视力好的用放大镜也可以，但是我视力不行，所以只能用显微镜。还有用到这个弯尖的烙铁，这个0.07的这个起泡线，还有这个1.2的焊丝，这个焊油要买好一点的，还有这个刀片也要锋利一点的。最重要的就是要飞线的图纸，飞线的图纸在我脑子里。好，我又开始飞了，给大家看一下我的焊接工艺，应该没有几个师傅有我焊的漂亮吧。这个 B05 的屏的话，焊点一定要小，切口也一定要切得整齐，不然的话它容易打火。大家觉得我焊的怎么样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有很多人私信我，但是私信量太大了，我没有时间回复。大家就在评论区留言就可以了，我看到了有时间我就会回复大家。好，第2台了，开始了。反个面的。好，第2张已经飞好了。B05 的还是容易飞 ，Y 与 Y 之间只有5、6根线，总4个 Y， 总共也只有20多根线，而且它只有一边有 Y。好，第3张完工。现在把这个线把它整理一下，天都已经黑了。好，3台终于搞定了，忙了一天，看天都黑了。修液晶屏就是费时又费力，这个钱不好赚。好了，我要回去煮饭吃了。